出手，我绝需报答。我要故事很甜很甜，我要情节不落俗套。想来吃，快意恩仇，少年子弟，江湖缠绵风流，白衣侠侣携手，并肩南北干戈休。刀剑如梦，人约黄昏柳梢头，是非路人定胜天，这是我要闯的江湖。结合俗世那爱马暴走掉走掉，金玉细心机那妖孽都要都要，长生过百花间是非纠缠很好，风鸣刀多情恋不门绝技骄傲骄傲。疼，百花劫。什么是百花劫？剧毒无解。小春花，你确定还要离开我？所以说是因为没有玄冰石，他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我宁可永远不用刀，也不要千月洞的玄冰石。没有了玄冰石，便是再也不能用凤鸣刀了。所以还是得把玄冰石给要回来。这玄冰石与你无用，可不可以把它给萧白？如果我毁了它，会怎么样？我跟你做个交易，你把这玄冰石还给萧白，我留下来陪你，直到百花劫毒发。我试过了，结果我很满意。那哥哥就等着妹妹把玄冰石还给萧白之后，回来陪我。那你得祈祷，祈祷我把玄冰石给他之后，百花劫没有发作，我还活着。没关系，死的也可以。到时候放在冰谷里冻着，摆在那里陪着我也好。死变态！尊主，属下已将春花姑娘送回了凤鸣山庄。好，
记得看好小春花。让萧白失去玄冰石，原本就是我们计划的一部分。可是现在玄冰石完璧归还，不知道尊主还有没有后续的计划，需要属下去办。武林盟主萧大侠，从此只能依赖千月洞的玄冰石举刀，这本身不就是一件有意思的事情吗？还有那个石先生最近有点不守规矩，这些线索都在我们手里，有什么意思？也该让带着玄冰石的萧大侠知道。属下明白。秦公子，麻烦了。你又答应他什么条件？什么条件都不如凤鸣刀重要。你放心，现在的小白会好，凤鸣刀也不会在江湖上消失。的确，每一次当你出了事情的时候，上官秋月好像都在你身边。千月洞洞口浩渺多变，除非内部人根本就进不去，而你不一样。你好像可以来去自如。因为他每次都会站在那里等我。春花姑娘说什么？没什么。昨天我们听到声音，看到一个白衣人将你带走。猜测应该是上官秋月。我们追不上你们，于是进了房间，就发现少盟主倒在地上。我猜，可能是萧兄冒犯了你，他发作的时候根本没法控制自己。春花姑娘还是要原谅他的。总之，少盟主应该很快就会醒来。不如，你在这里陪陪他。好。小白，春花姑娘，我刚刚失礼了。最终，
还是摆脱不了剑与月童的羁绊。春花，再见。你们都回来了，我该在哪里？诸位，今日是春花姑娘回归之日，也是少盟主元气恢复之时，是个好日子，理应庆祝一下。老板娘，哟，又是各位呀！公子们真是大人不计小人过，还愿意来我这家黑店吃饭呢。知道你是嫌疑分子，谅你也没那个胆子。公子真是心思通透啊！但是冤有头，债有主，我就是个生意人，您可不要把账错算在小女子头上啊！我怎么敢呢？对不对？哎呦呦，原来这位公子不是公子啊，换了身女装，看起来更有风情了呢。你该吩咐做饭了。哎，这咸口甜口各有各的鲜美，不如这样，女公子，今天奴家也陪你换换口味。您，老板娘，你要是真的想洗心革面，厨房和这里就不要再乱动手脚了。唉，这做酒楼的乐子真是越来越少了。什么来头啊？且不用管他。我还不是很饿，出去走走。春花姑娘，让他去吧。别担心，春花姑娘马上就会回来。你最近操劳，没怎么吃饭，多吃点啊。那我去看看春花姑娘吧。风姑娘，有劳了。
捕二门下的鲤鱼和老板娘。我去看看，马上回来。春花姑娘，彩彩姑娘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想你可能走累了，所以来陪你歇歇脚。你离开凤鸣山庄这些日子，一定过得很辛苦。其实也不完全是这样。你现在回到我们身边是再好不过的了，相信上盟主以后会好好对你，不会再让你失望了。彩彩姑娘，我们不大一样。你们身在江湖，武林道义是你们的使命，可我不一样。我不会武功，不喜欢杀戮，我只想过安稳的、小小的日子。对于爱情，我也只是期待那个人能毫无保留的来爱我，不会算计我，不会因为任何事情去牺牲我。你是上盟主要娶进门的夫人，他一定会对你好。他肩负的是道义，夫人只不过是锦上添花的点缀。彩彩姑娘，武林白道的少盟主，所谓的道义到底是什么？让江湖秩序可以变得更好，让春花姑娘这种不会武功的也可以过得很好。可她真的能做到吗？她一个人未必能做到，所以才会有武林盟，大家群策群力。那又怎么能知道群策群力到最后会不会变成互相利用？结果往往是不可预知的。不过初心没错，就是好的。可是你为什么突然想问这些事情？以前小白对我说过，可以放弃凤鸣道法，不再为玄冰石而烦恼。我刚刚在想，这样是不是也好？至少他可以放弃道义的执念，好好做他自己。凤鸣刀是少盟主贯彻道义的臂膀，他砍不断它。如果他哪天放弃了责任，他一辈子都会内疚的。对啊，把玄冰石给了小白，所以我应该做的没错。
少盟主先回去了。春花姑娘呢？春花姑娘说她有事情要自己想想。不过我买到了一本很有意思的书。什么书？八仙居医圣的医术秘籍。就是那本记载傀儡银针制作方法的秘籍。此前各家心法在市面上流通，我就在想，医圣的秘籍会不会也有人售卖？果不其然，很快就找到了这些摊贩。彩彩，你好聪明。不对，我之前在医圣那里学过几天，但这本书上满是错漏之处。你们看，这是不二先生昨天开的安神汤的药方。就连这么简单的药方，这本书上都有错漏。而且里面丝毫没有提及傀儡银针的制作方法。这个不二，可真是疑点重重。就在你们刚刚离开不久的时候，我听到李鱼和老板娘在谈论。傀儡童子，还发现了这个。把新鲜尸体变成傀儡的银针，这鲤鱼还有不二，到底谁才是石先生？小春花，这是在等候哥哥吗？小春花不喜欢。你身上太冷。对，忘了，小春花怕冷。我也不喜欢千月洞，不喜欢那样的生活。拿了玄冰石，小春花想反悔，不想离开萧白了，是吗？反悔一直都是千月洞洞主做的事儿，哪轮得上我呀？小春花跟哥哥在一起，就肯定不会后悔。哥哥有多喜欢小春花？比昨天多一点，比明天少一点。我不会让你死的。再有几天，哥哥一定能把百花节的解药给研制出来。等哥哥研制出解药之后再来找我，也不迟。你我可是有了约定，在约定中可没有这一条。百花节告诉我，小春花是在乎哥哥的。
可小春花总是口是心非。5天之后带你回千月洞。我的人生梦想呢，就是娇妻爱子，花前月下，所以我才从东山派来到了这里。没想到来到这里又得查这种账目。流连花间，好逸恶劳，你们这些纨绔子弟的习惯，你倒是说得一本正经。少盟主呢？千月洞的势力这次提前半个月集合。少盟主正在跟各掌门商量对策。看来这场恶战不可避免。石先生稍有眉目，千月洞又跃跃欲试，这两者有什么关联？或者说，有更大的图谋？真是山雨欲来风满楼。风姑娘，有一名李姓公子送信求见。我？尊主，凤鸣山庄在八仙城内处处布控，属下好不容易摆脱了尾随，因而来迟，请尊主恕罪。萧白是把大队人马向八仙城集结了吗？八仙城一部分，凤鸣山庄一部分。这萧白倒是不傻，不过最终他们还是自相残杀。我千月洞倒是毫发无损。也不行，小春花不喜欢死人。线索都散出去了吗？属下已经按照尊主的吩咐都交代出去了。李渔，就是尊主上次救下的那个赌徒，因为尊主答应救他母亲，所以他也出发去找风姑娘了。风采采，她也是个好姑娘，可不能让她跟了萧白。去吧。怎么了？目前八仙城里都是萧白他们的势力，属下恳请尊主一定要小心行事。好，本尊知道了。属下还有一事。叶星主最近不太一样啊。属下最近在寻找百花节的解毒办法。以后不准再提百花节。李渔，怎么是你？风姑娘，你侠肝义胆，黑白分明，你的剑指向的人不应该是我。你当着冷姑娘的面说你不会使用傀儡银针，如今酒楼后厨又出现银针，你作何解释？说，你是不是石先生？倘若骗我，你休想活着回到八仙府。铁石心肠才做石先生。风姑娘，我想请教你一个问题：如果有人用你的亲人威胁你，让你做你不喜欢的事儿，你会怎么选择？
你看起来很纠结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案子。不过，你必须要做一个选择。多谢风姑娘，李某受教。不知你可还记得，秦公子和傅楼曾经都查到过有一个人在搜集新鲜尸体，他自称姓仲。江湖上根本没有姓仲的人，这是个假名字。风姑娘，人呢给自己起假名字，往往有个惯性，喜欢从自己的真实身份出发。毕竟这样既掩饰了身份，还能嘲讽那些不明所以的人。另外，账目上也不能只查酒楼一家，在这八仙城内，有多少产业是属于八仙府的？姑娘可以去查清楚。我原本就要去看那些账目的。你到底有什么发现啊？快说！你快说呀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我回忆了一下经过，不管这个石先生是谁，他经历过长生果拍卖大会一事后，必定成为首屈一指的富豪。这些事情，才是我们应该考虑的。就这点发现啊，看把你得意的！风姑娘可是早就意识到了，现在啊，正在城里搜集各家账簿呢。又是风姑娘。你说别人的情敌都是同性，我的情敌偏偏是个异性。过来，我可以把你俩都收了，让你们做一对儿大小老婆。春夏秋冬的10月，某个水中望月的眨眼，看透爱的明灭，是本即心田的缠绵，是国足不相欠的残缺。没有你的桃源，并非朝花夕拾般可怜。尝遍了春花秋月的鲜艳，也不及见到你的一瞬间。一瞬间决定永远步履维艰，无可辩。将一半的回忆就地封建，留一半沧海桑田。命运中的寂寞难言，多希望你看得见。某个水中望月的眨眼，看透爱的明灭，是本即心田的缠绵，是国足不相欠的残缺。没有你的桃源，并非朝花夕拾般可怜。
也不及见到你的一瞬间，一瞬间决定永远步履维艰，无可变。将一半的回忆就地封建，留一半沧海桑田。命运中的寂寞难言，多希望你看得见。时间了春花秋月的碎片，为你编完成注定的情节。那错过的一瞬间，弹得无言，却如年。雪落花开铺一地的情牵，爱你留下了沉淀，年轮中的不同交界。你又怎会看不见？